亲爱的球迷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我们希望大家的心情比今天的天气还要好啊！今天在解说席陪伴大家的还是苏东和我王涛，马上为大家带来的是这场八进四的对决，参赛双方分别是挪威女足和中国女足。淘汰赛啊，总是令人兴奋的，不知道今天谁进四强，谁又会成为看客呢？成功过掉了对手啊！皮球被对方防守队员解围出了危险区，卡琳娜·萨维克，现在又换到对手控球，他还在继续带球向前。哎呀，球就这么丢了！我们刚刚还在分析他们这次极具威胁的进攻呢，以后不夸他们了。其实走边路选择不错啊。他们这个连续倒脚简直是一场视觉盛宴，门将化解了对方的这脚远程攻门。这算是滑铲教学了，对手在边路啊给了他太多的空间了，成功的摆脱了防守队员，危机解除，这次拦截做得很成功。古罗赖腾冒着送点的危险完成了这次抢断，前场压力给的很足啊，反抢成功，门将鱼跃扑救，这个角球飞向了禁区中间，这球没进啊，他们没能改写场上的比分。的确是都已经过了门将这一关了，但球还是就要过门线的时候被防守队员破坏了。哎，他们的防线到底怎么了？现在竟然连最基本的解围都出现失误了，而且还导致了丢球。哎呀，是该好好总结了。比分现在变成了1-0。张鑫，边路有空间，张睿掐灭了对手的攻势，拿回了球权，进攻推进得很顺利，来到了危险地带，王霜好球，对手的领先优势没有持续太久，他们迅速扳平了比分。哇，他自信满满，带着脚下的球如入无人之境，这天赋真是让人羡慕呢。目前双方是1-1打平，埃达·赫格贝格、马伦·米尔德把球交给了对手，这个头球无法威胁到球门，守门员啊都没怎么做动作。王珊珊，他就是对手的进攻终结者啊。这次队友的支援很及时，卡罗琳·格拉汉姆、卡琳娜·萨维克单枪匹马直奔球门，
他们这个连续传球很有想法，进了就领先了。这种球还是考验不了门将的。成功带球突破防守队员，太棒了，破门了。回顾一下这个进球，拿到球以后迅速地展开了反击，时机抓得非常准，反击质量也非常高，最后的这脚推射更是让门将鞭长莫及啊。目前的比分是2-1。这个直塞啊，意图非常好，但发力太猛了。张鑫，唐佳丽传给了王珊珊，他这球能进吗？又一个，几乎是没有停顿的连续两个进球，对方有点懵了啊。再来欣赏一下这个进球，这个传中球非常到位，直接找到了接应的队友，最后用一记头球把球送进了对方的大门。双方目前的比分是3-1。上半场比赛结束。挪威姑娘们开球，这场精彩的比赛的下半场现在开始。传球失误，直接给对手了。这球过得啊太轻松了，哇，防守队员完全懵了。嗯，看射门质量了啊，势大力沉啊，但是稍稍高出了横梁。场边有动作啊，要换人了。已经带球来到了前场，有机会吗？一次绝佳机会，门将把这球拒之门外，不过球还在场上，防线的危机现在解除了。这次射门的结果并不成功，一方面起脚的机会并不是非常好，另一方面门将的精神也非常集中。嗯，这样的扑救啊真的很长士气啊。尝试一脚传中，这是在玩火呀。张睿，这么远的距离有机会吗？这球啊像快递员送快递一样飞到了门将手里。挑战成功，拿到球了。王珊珊不容错过的机会，势如破竹，分差已经被扩大到了3个球。他这次进攻显得非常有信心，防守队员完全防不住他，让他在这种距离拿到机会，这已经是十拿九稳了，肯定是万无一失。现在比分是4-1。他提前预判到了对手可能的传球路线。比赛的常规时间还剩下30分钟，他一路向前盘带，正在努力地用身体把球护住，抢断了对手的传球，反击的机会来了。双妹子王双拿球，王双的机会来了，还没有形成射门，幸好有门将在啊。有队员要替补出场了，看来正想办法找禁区中的队友啊，考验不到门将啊。这脚传中啊没有通过对方的防守队员，他们把球交给了对手。
张鑫成功带球挣脱了防守，好的，这球又有了，分差已经到了四个球了，双方分差已经拉得很开了。球权再度回归他们脚下，漂亮！再来看看回放，这个球最精彩的部分就是他的跑位，知道什么时候该出现在什么位置，天赋和经验缺一不可。比分被改写成了5-2。犯规了，裁判给了他们一个任意球。天时地利人和，这都能扑到，这是什么样的反应速度啊！不错，抢到了球权，古罗赖腾，打门考验一下门将，这个时候的进球是不是来得太晚了一点呢？一个人带着球过五关斩六将，哎呀，佩服佩服！啊，这就是他单兵作战能力的完美体现呢。两支球队为我们上演了一场进攻大战。王霜这次上抢来得很凶，这个球拿不住了，身边有队友过来支援了，这脚远射被门将给化解了。要小心了，古罗赖腾视野很开阔，传球也很到位，比赛还在继续，打到门柱了，边裁给了颗定心丸，举旗示意越位了，替补要上场了，裁判示意补时2分钟，比赛还没结束。他这边很开阔啊，这不能不进吧，还是被门将扑了一下。他是今天毫无争议的关键先生，也是帽子戏法先生啊，今天这个状态是人挡杀人，佛挡杀佛。哎，再看一遍这个进球，第一次是打远门柱，门将扑到了，但是没有化解危机，随后跟上的补射将球打进，真是好球啊！比分被改写成了6-3，比赛到此结束。